Hello，小朋友们，主日平安，こんにちは。今天我们先生又来跟大家一起来学习圣经的话语呢。好，在我们上课之前，我们来一起来赞美。如果你想知道，这首歌大家也学过。如果你们会唱，也大声的一起来唱，站起来，我们来一起赞美，好吗？如果你想知道爱在哪里，爱就在你我的周围。如果你想知道爱在哪里，爱就在每个笑脸上。爱在哪里？爱在哪里？爱就在神的爱子里。爱从何来？爱从何来？爱还是从神而来。如果你想知道爱在哪里，爱就在成长生命中。如果你想知道爱在哪里，爱就在父母的心里。爱在哪里？爱在哪里？爱就在神的爱子里。爱从何来？爱从何来？爱还是从神而来。爱在哪里？爱在哪里？爱就在神的爱子里。爱从何来？爱从何来？爱还是从神而来。爱在哪里？爱在哪里？爱就在神的爱子里。爱从何来？爱从何来？爱还是从神而那我们赞美完之后，我们一起来闭上眼睛念主祷文。小朋友们，你可以用自己喜欢的语言来一起念主祷文，好吗？我们来一起念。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在学习今天的内容之前呢，我们先复习一下上个礼拜的内容，好吗？上个礼拜呢、ヨセフが17歳時に見た不思議な夢を覚えていますか？我们还记不记得上一周ヨセフ是做了什么梦呢？兄たちの向きの束がヨセフの向きの束にお辞儀をする夢でした。兄たちがヨセフは生意気だと腹を立ちまして、ヨセフを商人に売りました。エジプトで奴隷となったヨセフが王の夢を解き明かしたとこで大臣に抜擢されたのです。上一周呢，约瑟上一周的内容就是约瑟他做了一个梦，就是他哥哥的麦向自己的麦就是跪拜，所以他哥哥们很生气，就把约瑟呢卖给了商人，
带到埃及去，在埃及做奴隶。但是他在埃及做奴隶的时候呢，他为埃及王解了一个梦，所以埃及王非常的看重约瑟，就把他提拔起来当大臣。这是上一个礼拜我们所学的内容。好了，我们这个礼拜我们学呢兄弟を許すヨセフ。我们这个礼拜我们来学约瑟赦免他们的哥哥们。ヨセフが大臣になったのは30歳時です。王の夢を解き明かした通り、大臣になった7年間は豊作が続きます。约瑟呢，他当大臣的时候，他那个时候已经是30岁，但他在当大臣的这7年当中，他积了很多的农作物。ヨセフは各地に倉庫を建て、収穫した穀物を蓄えさせました。约瑟呢，在埃及的各个地方，他建了很多的仓库，把他收获的那些农作物就存起来。7年の豊作の後、ヨセフの予告通り、作物を取れない飢饉が始まりました。しかし、エジプトには蓄えた穀物が豊富にあるのです。困ることがありません。因为约瑟呢，在这7年当中，他丰收了很多的农作物，他把这些农作物存起来，所以呢，在这7年之后开始饥荒，各个国家都饥荒，但是埃及呢，他没有饥荒，因为约瑟他事先有储备了很多的农作物。食べ物に困った周りの国の人々が食料を買いにエジプトの大臣ヨセフの元に来るようになりました。所以呢，因为7年之前的丰收，但7年之后呢，就是要饥荒，所以呢周りの人他不知道接下来要饥荒，但是约瑟他知道，所以呢，他把这之前的7年的所有的农作物，他都存储起来。但是呢，周りの人呢，就是周边国家的人，他现在没有粮食可以吃了，所以他就去埃及向约瑟买粮食。ある日、食料を売ってくださいと自分の前にひれ伏した外国人たちを見て、ヨセフは驚きました。有一天有些人在他面前说，请你卖给我们粮食。但是约瑟看到他面前的这几个人呢，他就非常的惊讶。那他为什么惊讶呢？なんとカナンから来た兄たちが待っていたのです。目の前の大臣が弟とは気づかずに地面に顔をつけてひれ伏していました。ヨセフが若い頃を見た夢が実現しました。他为什么惊讶呢？因为他发现买粮食的这些人里面有他的哥哥们，所以呢，因为哥哥们他们向约瑟跪拜的时候，他是脸朝地的，所以他看不见约瑟。但是约瑟认出他们哥哥来了，就是在这个时候的这个情景，就应验了约瑟当初年轻的时候做了一个梦，就是哥哥们的麦子向自己的麦子跪拜。这个情景就是这样子，哥哥们来到约瑟面前，向他跪拜，请求约瑟卖粮食给他。这个情景正是应验了上一周我们所学的约瑟所做的一个梦。ヨセフは兄たちに厳しく接しました。
お前たちはエジプトを探しに来たスパイだろう。约瑟就非常严厉的对这些哥哥们说，他是故意的哦，他就很严厉的对哥哥们说，你们是不是埃及的间谍呢？那哥哥们回答说，いいえ、違います。私たちはカナンから来たもので、カナンには年老いた父親と末の弟がいます。他说不是不是，哥哥们说不是不是，我们是从迦南来的，我们在迦南有年老的父亲和最小的弟弟。お前たちの言葉が本当だと証明するため、月に来るときにはその弟を連れてこい。约瑟就对他们哥哥说，就对他们说，如果想证明你们说的话是真的，那你下一次来的时候把你的弟弟带过来。お前たちの一人は人質としてここに残れ。所以呢，为了让你们能够证实自己，你们其中要有一个人作为人质留在这里。其实约瑟这个时候为什么把一个哥哥要关在这里，就是为了想见自己的弟弟。兄たちは、私たちは昔弟にひどいことをしたから、今こんな罰を受けているのだろうと語り合いました。所以他哥哥们呢，就深深的感觉到，是不是我们以前把自己的弟弟拿去卖了，对自己的弟弟做了那么残忍的事情，所以呢，现在上帝来惩罚我们，感到悔恨自己当初所做出的错误的事情。その言葉を聞いたヨセフは隠れたところで涙を流しました。约瑟呢，听到他哥哥们这样子的说，他心里也非常的伤心，就是伤心以前他哥哥把他很绝情的、很无情的把他卖掉，他躲在里面偷偷的哭。そして兄弟の一人を人質に取ると、兄たちには食料をたくさん持たせてカナンに帰りました。さて、飢饉は続き、兄たちが再び食料を帰りに来ました。ヨセフに命じられた通り、末の弟のベリヤミンも連れてきました。带着自己约瑟给他们的买的粮食，约瑟给他们的粮食回到了迦南。但是呢，吃完了这些粮食之后呢，因为那种的饥荒还是一直持续着，所以哥哥再一次的来到埃及，来到约瑟这里。但是这次来到约瑟这里的时候，他遵从约瑟所命令他的，把他最小的弟弟便雅明带了过来。懐かしい弟の顔を見てヨセフは胸は熱くなりました。非常的激動、抱着他的弟弟、兄弟を食事に招きました。食事の席がきちんと年齢中に決められたのです。约瑟就邀请他们一起吃饭。这个时候呢，约瑟按着年龄来排座位的。他的哥哥们怎么想呢？どうして大臣は私たちの年齢がわかるだろうと兄たちは不思議がりました。他们哥哥就想，很奇怪，为什么这个大臣会知道我们的年龄呢？他们就觉得很惊讶。ヨセフは家内に兄弟に食物をたくさん持たせることで、ベリヤミンの袋に自分の金の灰を入れて
置くことを命じしました。在他们用完餐之后呢，约瑟就命令他的下人在便雅悯的口袋里放入一个银的杯子。兄たちがエジプトから帰る道の途中で、ヨセフの家来が追いかけてきました。在哥哥们他们要回去的路上，然后呢，约瑟的下人就追赶了上去，把他们拦了下来。お前たちの誰かが囚人の牌を盗んだ。他就把他们拦下来说：你们有谁拿了我们家主人的银杯？金の牌はベリヤミンの袋から見つかりました。这些下人就搜查，在最小的便雅悯的口袋里，便雅悯的布袋里，收到了他们主人的杯杯。兄弟たちがエジプトに引き返すと、ヨセフは厳しく言い渡します。こんなことをしたベリヤミンは奴隷となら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便雅悯，你做了这种的事情，那你必须留下来做我的奴隶。その時、兄のユダが必死に願いしました。私たちの父の前に息子を亡くしています。さらにこの子が帰らなければ、父は悲しみのあまりに死んでしまいます。代わりに私を奴隷にとしてください。所以他的有一个哥哥就恳求约瑟说：哎呀，千万不要这样子，因为我们在我们的父亲面前已经失去了一个孩子。如果这个最小的孩子呢，最小的弟弟呢，如果再不带回去的话，那我的父亲肯定非常的伤心到死。可不可以以我来替我的弟弟来做奴隶呢？兄たちが父や弟を思いやる人に変わったことが分かり、ヨセフはもう我慢できません。大声で泣きました。约瑟这个时候看到自己的哥哥们再也没有像以前那样子的残忍，那样子的自私。他现在会为了自己的父亲，为了自己的弟弟，愿意把自己当作奴隶，他感到非常的欣慰，所以他现在也哭了。但是这个时候的哭跟之前的哭，他是不一样的哭，因为他感到很安慰，因为看到自己的哥哥改变了，所以呢，他感到非常的高兴。这个时候的哭是他高兴的哭。所以約瑟ついにヨセフが言いました。私はヨセフです。お父さん、お元気ですか？约瑟呢就转身对他们说：“我是你们的弟弟约瑟。”驚きのあまり声出ない兄たちがヨセフに言いました。所以呢，他们的哥哥们听到他站在他面前的大臣对他们说他是我们的弟弟约瑟的时候，他们就非常的惊讶，同时他们心里其实也有点害怕说他之前对自己的弟弟所做的一切，他弟弟会不会来报复他们？他心里其实也有很复杂的情感在里面。但是呢，约瑟这个时候呢，他看到刚才哥哥们为他的爸爸、为他的父亲，还有为他的弟弟所做的一切，
他呢从心里已经赦免了他们哥哥们。ヨセフは兄たちの心から許しました。すべてのことは家族を救いための神様のご計画だと知ったからです。辛い出来事の中でも神様が共にいて乗り越えさせてくださいました。そして今、兄たちと和解し、父ヤコブと再会できるように導かれました。ヨセフは神様の素晴らしいご計画に感謝しました。约瑟呢，他已经原谅了他的哥哥们，因为他知道这都是神的计划，就是因为让自己有这么一天，为了拯救自己的家族，所以上帝计划了这所有的一切，即便是在困难当中，即便是在伤心当中，但是神一直与约瑟同在，让他能够战胜了一切的困难，就这样子一步一步的走过来。因此呢，他也跟自己的哥哥们和解了，再一次的和自己的父亲雅各再一次的相见。这一切的一切都是神的计划，都是神的带领。好，今天我们主要的内容就到这里。那我们来复习一下刚才老师所讲的一切所讲的内容，我们来复习一下，然后以回答的方式来复习。ヨセフが若い頃見た夢はどのように実現しましたか？好，刚才老师也讲过，就是约瑟之前做的梦，他是怎么样的实现的呢？就是哥哥们的麦子向他的麦子跪拜，这个梦是怎么实现的呢？好，小朋友们想想看。那我们来一起来读一下答案好吗？エジプトに食料を買いに来た兄たちが大臣ヨセフの前にひれ伏すことで実現しました。就是哥哥们来埃及买粮食的时候，他跪在大臣约瑟面前。这个跪在大臣约瑟面前，这个的情景就是应验了，就是实现了他之前印证了他之前所做的那个梦，就是哥哥们的麦敬拜自己的麦，就证明说哥哥们向自己敬拜，就哥哥们向自己跪拜，这个情景就是之前他所做的梦的印证。好，我们来看第二道题。なぜヨセフは兄たちを心から許すことができたのでしょうか？为什么约瑟从心里会赦免为什么约瑟会赦免自己的哥哥们呢？他哥哥们当初对他做的那么残忍的事情，为什么他会赦免呢？这个老师之前也刚刚说过了，我想大家也会记得吧，对不对？好，那我们一起来看答案哦。困難の中でも神が共にいてくださる経験をし、すべてのことが家族を救い祝福するための神のご計画だったと知ったからです。因为呢，虽然他哥哥之前对他所做的那么残忍的事情，但是他现在也赦免了他，那是因为他在困难当中，神与他同在。他所经历的这一切的困难都是神与他同在，就是正是因为他被哥哥们卖了，以至于成就他现在自己成为一个埃及的大臣，他有权利，他有能力来拯救自己的家族，这也是上帝给他的祝福。这所有一切的过程都是上帝的计划。约瑟明白了这一点，所以他从心里也赦免了，也原谅了他的哥哥们。
好，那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那今天老师换了一个方式，今天没有给小朋友听小故事哦，但是老师今天出了一个脑筋急转弯。一筆で以下のパターを書けるかな？就是下面的这个图案，你用一笔能把它画出来吗？好，小朋友们，你们在家里慢慢的想，如果哪个小朋友已经想出来了，也可以发 line 给老师跟老师讲，看哪个小朋友第一个想出来的，好吗？好，小朋友们，那我们今天的所有的内容到这里啦，那我们下一周见啦，拜拜，拜拜。